这个中秋节，有一句话在我的朋友圈里打转：他乡纵有当头月，不及家中一盏灯。所以问题来了，你有多久中秋节没有陪伴家人一起过了？你有多久没有回到家乡了？这个回不去的中秋节，不禁让我想起了我的老家，想起了我老家旁边的那条河。这条在上个世纪70年代开凿的人工河流，贯穿了我的生命初始，在我有记忆的时候它便存在了。它位于老家房屋以东50米处的地方，从我家大门开始，经过一排树木、一条沟渠、一条马路和一块田地后，便是河的岸边。河流比岸边低5米左右，所以需要从田地挖一条往下走的小路才能到达河边，然后搭一块木板延伸到河里面去，方便洗菜、洗衣服等等。这些伸向河里面的木板平台好像一座座小码头。小时候个子比较矮，站在木板上看着水面以下，越往远处越深，越深就越看不见水下的情况。再想起长辈们说水中有水猴子，专门喜欢拖小孩下水的传说，顿时有一种两脚发虚、掌心流汗的感觉。而在河面上，每隔1到2里的距离就会有一座水泥桥，水泥桥载重的极限是一辆小轿车，这是因为要是再大一些的车，桥不够宽，连车都开不上去。离我家旁边最近的桥上，向远处看去，是一座一座远去的桥，横在河面上，越来越小，越来越模糊，就像两面互相照着的镜子里面，无限延伸的场景。小时候，农村夏天的夜晚，在电灯和电视远没有普及的年代里，村子里每户人家都出来纳凉，桥上铺满了凉席，坐满了人，大声地说笑，伴随说笑声的还有扇子扑打蚊虫的声音。躺在桥上，享受着夜晚河面带来的凉风，能清晰地看到漫天的繁星，时不时地有萤火虫飞过，仿佛自天而降的星星降落到桥栏杆上。记得有一年，有一条船停在我家的小码头旁边，没过2天，船主的女儿，一个跟我差不多同龄小女孩跟我熟悉了，我就踏着船上跳板去船上玩。船是钢铁做的，和一般的水泥船不一样，这是属于河道里的巨轮级别。船的驱动后置，3个拖拉机发动机并联组成了强劲的动力装置，而在这个下面呢，是旧式船舵和船桨。对见惯了水泥船的我来说，这艘巨轮简直是黑科技。站在岸上粗略一看，就感觉这艘船不小，进去一看还真挺大。整体结构分为货物舱和生活舱，货物舱我没去过，生活舱是衣室聆听，放着一家三口的生活用具，比如床、电视机等等。在村子停电的日子里面，我就跑到这条有单独发电装置的船上，享受着灯光的感觉和动画片带来的快乐日子。那个时候阿拉蕾漫画莫名其妙地跑到我的生活里来了，等船开走了，漫画也不知去向。后来再想起来这件事，才明白这本书原来是船主女儿的，正是这个小姑娘让我一个农村孩子能有幸接触到漫画读物。后来定居城市，渐渐习惯了那里特有的尘嚣。上初中的时候，某天回农村老家，突发兴致拿着渔具去河边钓鱼，放下鱼线，周围一切都安静了，鸟叫声时不时地传过来，平静的水面上偶尔泛出一圈水纹，鱼线上的水漂突然下沉，赶紧把鱼线拉上来，那头的鱼沉重地乱动着，把它甩上岸，落在潮湿的泥土上，它大口地呼吸挣扎着，显然还不习惯陆地。我看着它，它也瞪大眼睛看着我，这么大一条鱼，有些年头了吧，也许我小的时候它就在了呢，这岂不是一个老邻居。我笑了笑，捡起它，把它重新放回水里。我站起来，这心里吧也就觉得清澈了一些。后来脑袋里面偶尔回闪这些画面，我觉得这是我生命初始里面最美好的一段时光。他就在那里，他也在梦里陪伴着我走到任何地方，但是我知道此生是再也回不去了，回不去的才是家乡。欢迎大家在下面的评论区留言，请不要忘记点击加关注和一键3连哦。